我们小师妹打小就六十残缺，说得好听点呢，就是没心没肺。司凤的资质旷汉千年难见，我主意与司凤为离泽宫首徒。司凤，原来你住这个房间啊？玄机，我满脑子都是司凤，这叫做动心。玄机，我喜欢你，比所有人所有事都喜欢。